大帅怎么会是心冷如铁呢？我看大帅是一片丹心热血。他为了江左，可以牺牲掉自己的儿子，这才是大义。张雪坤，少在这里把大帅往火坑里推，分明是你背地里怂恿二少爷杀三少爷的。这个时候你倒把责任都推到大帅身上，还说什么大义？我看大帅何尝不想保三少爷的命，都是因为被你这个小人逼得无路可退。老姜，话可不能这么说呀！你呀，就只能耍耍嘴皮子。生死战场之上，只有输赢，哪有小人？你手上有三少爷的血，以后见了大帅，大帅能饶得了你？我效忠的是一家的正统继承人，大帅是明理之人，自然会知道我的忠心。我劝姜长官，还是忘了三少爷吧。二少爷以后还会用人，任何一个上位者都一样，宁愿身边有100条忠狗，也不想有一个有反心的能臣。你，张主席，这话现在还不能说得太满呀！啊，高培德，这个案子啊，是你判的。三少爷死了。二少爷，少帅，高督军，三少爷跟我说，他想要去欧洲留学，永不再回江左，我同意了。啊，当然，这样最好不过了。正好犬子也曾去过北欧，到时候让他替三少爷参详参详便是。那就有劳高督军回禀大帅，这件事情到此为止了。是。岳父，我知道，这么多年来，我的杀孽太重了，别人理不理解，云溪一点都不在乎。但我相信，您一定能理解云溪。云溪在此立誓，从今往后，一定收起戾气，不再乱造杀孽。还望岳父大人在天之灵，保佑燕云母子平安。为什么我们的命运总是这样，天天与死神擦肩而过？这几天我活得生不如死，连觉都不敢睡。我怕有人去刺杀你，我怕一觉醒来，我们就阴阳两隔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在被关进牢狱之前，我没有怕过任何事情。在芝山上，我还有信心去算计慕容峰；被绑架的时候，我还有余地和绑匪讨价还价。可是被关进牢里之后，每天都像是度日如年。一开始我怕你来找我，会让我心乱如麻。可是后来，我又怕你不来，我怕再也见不到你了。好了，我们不提这些丧气的事情。既然二哥决定不杀你了，高督军他们也都听见了，这就等于昭告整个江左，他不会再追究你了。是啊，我们现在应该考虑的是去哪个国家过我们的小日子。我想去德国，我想去看一看天鹅岩城堡。玉林以前跟我说过，天鹅岩城堡是德国的瑰宝，路德维希2世亲自设计的，
想把它打造成一个梦幻的王国。为了建造它，几乎耗空了最富庶的巴伐利亚。路德维希二世和天鹅岩城堡的关系，就像是一对恋人。他愿意为自己所爱的城堡倾其所有，宁愿天下人都民不聊生，也不愿意自己亲手设计的城堡失掉半分颜色。因为那是他的爱，他的梦想，他的骄傲。可是他却不知道，因为他的执着，最终丢掉了性命。我想他唯一的遗憾，一定是生前没有建造完成这座他心爱的城堡。如果他泉下有灵的话，会不会后悔当初建造了这个让他葬身于此的城堡？不，我想他唯一的遗憾，就是没有刮尽民脂民膏，以图早日建造完成。那你现在遗憾吗？遗憾是留给那些想要得到东西，但却没有得到的人。我从一开始就想得到你的心，现在我已经得到了，我还有什么可遗憾的？我败了，但是也赢了，只不过赢的唯一代价，就是要带你远走高飞，再也不能回到福原。只要你在身边，哪里都是家。小桑，我带你出去逛逛吧。让我们吃遍福远所有的美食，望遍福远所有的美景，看遍福远所有的美人。看美人？看遍美人，才知道牡丹真国色。我们把这里所有的一切都变成记忆，好的、坏的，我们都一并带去欧洲。为什么一直不告诉我你怀孕的事情？其实我也是才刚知道的。这段时间你那么忙，我想着如果告诉你了，怕会影响到你。我是孩子的父亲，就算影响到我又能怎么样呢？我心甘情愿的呀。如果不是为了救老三的命，你还打算瞒我多久？难道这个孩子只是你用来跟我交换的条件吗？交换条件？云溪，你怎么能这么想我呢？我们在一起这么长时间，我是什么样的人，难道你不清楚吗？我爹已经走了，在这个世界上，你是唯一一个能够温暖我的人。现在连你也怀疑我，不信任我，你让我怎么活得下去？燕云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你是明白我的心思的。这么多年来，我一直在外面带兵打仗，只要上了战场，我就盼着这时间啊，可以过得快一点，早点结束，早点回家陪你。回了家之后，我就希望这时间可以过得慢一些，可以让我在家多待一段时间，好好陪你。只是这一直以来，你的心一直都不让我靠近。你的心思我也明白，你总想着离开，想着逃跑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不在乎。天涯海角，不管你想要去哪儿，我都愿意陪着你，护着你。
云溪，你知道吗？自从我知道自己怀孕以后，我就发现，我真的好像变了一个人。我好像突然间明白了，世界上有些事情是可遇不可求的，特别是缘分这种东西，是你想求也求不到的。既然你求不到，又何必耿耿于怀呢？云溪，既然这辈子我们有缘能够成为夫妻，就让我们带着我们的孩子，平平安安、快快乐乐的一起生活，好吗？你真的这么想？我答应你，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三弟认罪，高佩德顺水推舟，把案子给结了。二弟和三弟似乎达成了一个约定。三弟即刻动身去往欧洲，从此不再回来。既然他们两人已经有了决断，那就这样吧。案子审完以后，可有异动？没有。高督军审完案子之后，一直闭门不出。张锡坤和江进义两个人本来就不对付，这次二弟赢了，张锡坤免不了要得意一阵子。以江进义的脾气，在接下来的几天里，肯定要回去找茬才肯罢休。不过最近有一件喜事，已经在府院军内传开了。什么喜事？燕云她怀孕了。这可真是天大的喜事。老范，你女儿终于有了易家的孩子。喂，您好，是潘先生吗？我是福远银行的李经理，有人要开您185号保险箱，您必须亲自来一趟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你既然把电话打到军部里，万一被人发现怎么办？我既然敢打进来，自然他们就不会发现。你的手伸得可真够长的。铁盟会在福远的活动基金也用得差不多了，我是来给你送钱来了。我们的计划彻底失败了，易连凯打算彻底离开福远。我知道了。你是怎么打算的？我自然听从您的命令。好，那我就命令你静观其变。请答应我，不要伤害秦桑。你还真的是一个骨子里都是一个浪漫主义者呀！时至今日，你想的竟然还是秦桑。你觉得易家现在审的是案子？不是。这只不过是易继培设下的一个局，审的是案子，但断的却是人心，审出的结果也都是人心所向。目前看来的结局是二少爷众望所归，可是易继培他肯定还另有打算。肉食者鄙呀，他们这些当权者眼里只有权力，却总容易忽视他们身边的人和事。这次审判
只不过是易继培把所有扶军的当权者都困在了富原，自己却上了芝山，另谋大计。易老弟啊！啊，慕容兄，许久未见。许久未见。许久未见了。哎，易老弟，许久未见，别来无恙啊。廉颇老矣。哎，那也是老骥伏枥，烈士暮年呢。啊，没想到有生之年，还能与慕容兄共览芝山美景。上次来芝山，你我还水火不容。芝山上也是一片杂草丛生，没想到事隔多年，你我已成了亲家。这芝山摇身一变，变成了一片世外仙境、游乐赏玩之地。是啊，当年呢，你占了这座芝山呢，我还心有不甘呢。不过如今看来，看看这芝山，风景独好啊，真是别有洞天。要我说呀，你们家老三能够把芝山打造成现在这个样子，真是好本事啊！哎，这叫什么本事啊？心思整天都放在这些吃喝玩乐上，我也头疼得很。要是能有慕容公子这样的一群之才，我可省心多了。过奖了，过奖了，易老弟，咱们俩可是好久没有好好的切磋一下球技喽。好。大帅，商人们暴动了，他们想要冲进来，说要活捉大帅。你没跟他们说富士可以减免赋税吗？说了，那些商人非但不听，还说大帅看不起商人，今日是要大帅为看清商界付出代价。哼，都说商人重利轻义，如今商人连钱都不要了，开始讲地位、谈尊严了。哎，我说你们这帮废物，就这么点人挡不住吗？啊，发你们一人一把枪干什么使的？都给我端着当小孩玩具呢，是不是？可是，要是酿成了流血事件，怎么向各界交代啊？交什么代？来，我现在教你啊，在他们冲进来之前，往地上给我扔个鞭炮，就告诉他们，商人圈里有流氓，就能开枪了，懂了吗？啊，还不快去！是。慢什么慢？你是想害死我们大帅啊？啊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都快要冲进来了，还不开枪？大帅，我认为这件事情不能莽撞。在你看来，这商人闹事是什么原因？这群商人以为我出卖了益州，想把日本人引进来。明面上我是卖国贼，其实他们是怕益州被日本人给占了，他们做不成生意。日本人那一套你们也是知道的，明面上跟你谈合同，不知道什么时候背后拿枪顶着你，让你滚。我跟他们谈条件，就是与虎谋皮，我会那么傻吗？这回，易老弟还邀了李重年一块上山吗？李重年在益州一直是我的心腹大患，争了这么多年，我也累了。以前就觉得这地方不是我的，抢过来才舒坦。现在老了，觉得这天下这么大，抢是抢不过来的。就算抢了，也还是要想着如何治理，如何重建，如何才能不再被别人夺走。与其这样，不如联手管制。你现在虽然这么想了，但是李重年就像当年的你一样啊，一心只有争夺之心呢，所以他是不会上芝山来的。养鸡纵鸡食，鸡肥乃烹之。当初我确实小看了李重年，如今他越做越大，威胁固然不小。
临渊羡鱼，不如退而结网。要是能一次吃掉它，你我不就多了一个说话打球的地方了吗？慕容兄意下如何呀？虽然说这益州啊，是江左一隅，但是如今的李重年风生水起，气焰正盛啊。再说了，对峙了这么多年，以易老弟的实力都没办法把他怎么样。那这块硬骨头，该怎么样一次能够吞下它呢？那就要靠我们另一位亲戚。亲戚？什么亲戚？你是说他？我来介绍，这位风度翩翩的绅士，就是慕容老兄你的亲家。哦，原来这位就是雍南程家的大公子啊！什么大公子？他可取代了程老爷子，如今是程家的大老爷。有你这位亲家老爷在，还怕他李重年不上山吗？其实这一切的源头都源自于程家。虽然程老爷子已经走了，程大公子说话没有老爷子好使，但是毕竟程家的根基还在那里，程家的人脉也都在那里。所以这程大公子只要振臂一呼，不管他说点什么，都会有人信。但凡有人信了，对我们就不利。我还以为就算程家拒绝了跟我们合作，也不会明面上跟我们决裂呀。程老爷子是个生意人，做生意自然是路越走越宽越好。看来程大公子的想法跟程老爷子有点不大一样啊。其实这小子的伎俩完全是站在易继培这边。如果我们贸然和商人打了起来，虽然可以平息一时之乱，但是这易继培和程允之就可以借着帮助商人为由攻打我们益州，到时候从江左和雍南再切断我们的补给线，那可就麻烦了。这个易继培果然是宝刀未老。既然他用这种方式逼我跟他们和谈，好，上芝山。停！刚才招呼不周，多有得罪了，实属难耐，还望先生见谅。二公子把我带到这里，看来三公子是没得救了。我今天请先生来，是希望先生可以为我效力。为什么？因为先生是个人才。所谓千金易得，一将难求。既然是人才，不应该被埋没。二公子言重了。我只是一个普通的留洋学生，回国以后凭着一腔热血，以为能有所作为，没想到刚走大街上，就被逮捕入狱。是三公子把我从狱中救出，三公子对我有知遇之恩。我绝不会负。先生说的大牢，在昌业对吧？当时我去晚了一步，不然，你的救命恩人就会是我。还君明珠双泪垂，恨不相逢未嫁时。既然先生执意如此，我也不便强留，先生自便。多谢二公子成全。先生，请留步。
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先生之前说过，您的那支钢笔很多人都在用，可为什么我从来没看见别人用过？二公子常年征战沙场，自是少见舞文弄墨之人。二公子若不嫌弃，我愿送给二公子。先生客气了，这倒不必。所谓英雄不夺人之美。不过先生，我也回敬您一首诗：月明星稀，乌鹊南飞，绕树三匝，何枝可依？我劝先生再想想。怀秀姑娘，听说二少奶奶有喜了。怀秀姑娘，今天我是来取我那套定制的军服。我已经找到那个可以穿上这套军服的人了。7日之内一定会送到府上去。怀秀姑娘，还得麻烦你把这个肩章缝上去。如今易连凯已经退出了继承人的角逐，我们的计划该如何进行呢？不是还有易连胜吗？我听说他刚从牢里出来的时候，连家都没回，而到你那儿去看了你一次。我说的没错吧？的确，他要我加入他的麾下，我拒绝了。拒绝的好。拒绝是显示你的忠诚，每一个上位者都希望他的属下对他忠诚。可是他知道，其实我忠于的是易连凯。现在易连凯对他来说已经不重要了，因为经过这一次，我认为你应该再接触易连胜一次，表示出你对他的忠诚。你为什么不一开始就让我接触易连胜呢？如果再晚一刻，当初在大牢里把我救出来的是易连胜，而不是易连凯。你接着说。你曾经教过我，布局之中，往往再怎么算计，总有1、2个变数是无法掌控的。有时候，我们只能眼睁睁地看着2个变数，破坏了精心策划的一切。但是在这一局上，从上芝山开始，你就倾尽了所有，你布下的局中没有任何变数。试问，如果不是对一家知根知底，如何能够布下这套天罗地网呢？每一步棋，你看似走得极其凶险，但其实游刃有余。我一直不明白，为何你每次都能踩到一家的死穴？你除了在军阀之家打过仗、上过战场，体察到家族争位的残酷，甚至还被人囚禁过多年，几乎快逼疯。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你就是一家老六。当年被称为江左无胆的易寿成。是我拖累你。本来你应该像江金义说的那样，成为江左的掌权者。掌权看上去登峰造极，但实际上却要一辈子精于算计，算计别人生死，替人头者，亦被人替，也同样被别人算计。就像父亲这群人，如果少算一天，可能结局就是死亡。我还是选择和我爱的人在一起，离开这个地方，这样不好吗？可是，让你割舍下一切，把他们都抛在身后，你舍得吗？
时间会证明一切的，相信我。你应该去闵红玉那里。小桑，我跟闵红玉真的没什么。我的意思是，你应该去你母亲的老宅看看。兰婆，我们都应该给彼此一个机会，跟过去做一个交代。快点回家，在家等着我。嗯。哎，你早点回来，要不然我会吃素的。知道了。娘，我放下了您的仇恨。也放下了对一家多年的恨。在我知道要离开江左和小桑去欧洲的时候，我对父亲的怨也顷刻间不见了。我突然觉得这么多年我活得太累了。师父要把大帅府3个字强压在我身上，可是我却没有勇气去继承。或许这么多年，我唯一对不起的就是师父吧。但是斯人已去，活着的人不应该被死去的人束缚一辈子。娘，我来跟你道别。也许今日一别，就是永远的诀别了。我这次真的看错人了。我以为你是个很有野心的人，10年隐忍，毁在了一个情上。你当时说过，我比二哥多的是风流2字，但是这次你真的看错了。其实，如果你回头的话，不出3年，整个江左都是你的。不行了，回不了头了。我已经选好我该走的路了。江左闵小姐最厉害的就是相人之术，能成为你第一个看走眼的人，也是我的荣幸啊。我还是希望你能回来。也许10年、20年之后，当这个国家改变了，不再是军阀割据，也许我会回来，做个顺治良民。那如果到时候这个国家还是这样呢？那很简单，我在欧洲恭候闵小姐大驾光临。看来你真的对权力没有欲望了。那这个宅子，我还能继续住吗？当然可以继续住下去，只是可惜了，这房子的房契已经丢了。到时候如果有人来赶你走的话，你还是得搬出去。那也没什么，反正这个宅子里面，我最挂念的东西，也是最容易带走的。这个织锦，代表着我娘和你娘。不过可惜了，后院我最喜欢的蓝绣球花，看来是带不走了，只能留在这里了。闵小姐啊，闵小姐，你终于有第2样东西看走眼了。这后院里种的分明是红色的绣球花。人我可以看错，花的颜色我怎么可能看错呢？你绝对是记错了，那片绣球花是我娘亲手种的，我绝对不会记错的。这样吧，我们打个赌，看看到底是什么颜色。好啊，赌就赌。今天我听说你案子审完以后，直接去找了给3弟作证的那个潘建池。是，他是个人才，我想让他为我所用。可我听说他拒绝你了。没错，老三毕竟对他有救命之恩。所谓忠臣，
不是二主。可是我能看得出来，他心有不甘。自古以来，良禽择木而栖，以他的能力，绝不会在这个位置上待太久。等到他日老三一走，他只有2种选择：要么选择让我做他的伯乐，为我尽忠；要么就会找个借口离开江左，投至别人麾下。倘若他选择后者，我也没办法，只能在他离开江左之前干掉他。既然兰坡要走了，你就要赶紧抓紧机会。听你这么一说，潘先生应该是个有才华的人，这样的人自然会心高气傲一些。你要想得到人才，少不了屈尊降贵。刘备都要3顾茅庐才能请到诸葛亮，你怎么能试了一次就放弃了呢？夫人说的对，明天早上我再去一次。你这样横冲直撞过去，只会让人家觉得你太鲁莽没有诚意，人家又怎么会接受你的邀请呢？那夫人的意思是？自然是要许以官衔。既然你觉得他是个人才，就要把他放到应该的位置上去。你想好给他什么官衔了吗？这个我还真的没想过。不过他在老三的手下干的是个副官，来我这儿，我也可以让他做我的副官。等他日用得称心，再把他调到别的位置上去。你要真这么跟他说，我保准他当天晚上收拾行李就走了。你想想啊，他把你的宋副官给杀了，你再让他来当你的副官，他自然会觉得你是借机给他颜色看呢。夫人说的是啊，那以夫人之见，我应该许他什么官职呢？既然要用人，就要许以高位。若是他真的有才华，就肯定能担当这个位置；若是名不副实，就把他撤了呗。以他的能耐，也不会威胁你把你怎么样的。依我看，不如给他一个参谋长的位置。参谋长？嗯。也行。这参谋长一职啊，足够他施展他的才华了。既然我们现在已经想好了策略，你就要马上行动。一是彰显诚意，二是迟则生变。怎么样，看清楚了吧？全部都是蓝色的花。我天天住在这里，怎么可能看错呢？偏偏说是红色的。不对啊，我记得我娘当年种的明明是红色的绣球花。你不会是把花给我换了吧？换花？换花哪是这么容易的事情啊？这地底下盘根错节的，真的要换，那是很复杂的事。盘根错节？对了，我想起来了，我娘跟我说过，如果绣球花下面埋有金属物品，就会由红色变为蓝色。什么意思啊？我要挖挖看。挖？这也太像了。为何我爹一死，他就会出现在芝山，还跟着易连凯来到我们抚远？如果你真的是那个杀人凶手，我已经布下天罗地网，你绝对不会再逃出去。少帅，潘先生不必如此客气，坐吧。多谢少帅。白天，先生刚刚拒绝过我，而此时，我又出现在这儿。先生可知为何？
二公子去而复返，一定有新的条件给我吧？先生，可识得此物？我看中的不是先生的拳脚，而是先生的智谋。倘若先生肯屈尊加入我的麾下，那我这里的职位，任先生挑选。